主后2025年9月14日，西教会主日礼拜。大圣，咱来听读圣经《尼希米记》第2章11到18节。我到耶路撒冷，伫遐3日。后来，我半暝起来，有几个人甲我做伙出去。我的上帝感动我的心，要为耶路撒冷做的事，我拢无甲人讲。我徛的前生以外，无带别者做伙去。我透暝对山谷门出去，经过龙泉到粪扫门，观察耶路撒冷的城墙，看到城墙受拆毁，城门互火烧去。我阁去到蛇门甲王池，毋过遐无所在，互我徛的前生过去。我就透暝沿溪上去，观察城墙，然后才有原路经过山谷门倒来。遐个官长毋知我去倒位做甚物代志，我还未甲犹太的人民、祭司、贵族、官长，甲其他要参与即个工作的人讲。后来我甲因讲，咱所拄着的灾难，耶路撒冷安怎拍远，城门互火烧去，恁拢有看到。来，咱来重建耶路撒冷的城墙，才免咱阁受凌辱。我阁甲因讲，我的上帝的手安怎帮助我，甲王对我讲甚物话，因就讲，咱起来重建。对安尼，因坚强起来，做即个好的工程。尼希米转去耶路撒冷，弟兄姊大家平安。历代志以斯拉甲尼希米原本伫希伯来圣经是放伫同一本，可能是同一位，也是同一阵的作者的作品。后来才分开，成做历代志上下卷、以斯拉甲尼希米记搁独立。所以咱通甲遮个经卷看做同一本，也是拆开来看拢可以。对因民族建国、分裂到各自国家灭亡，以及流亡回归的故事，咱通看见上帝伫因背逆也是悔改，是复兴繁荣的时，也是衰微败亡的时，上帝一直拢无完全放杀因，成做因的管教者、鼓励者、医治者、拯救者等等。上帝也兴起一寡人，成做因的领旁者，带因安然经过种种狂风巨浪，经历上帝特别的恩典甲疼痛，亲像以斯拉为首的信仰甲群体的领袖，完成重建耶路撒冷圣殿，重新建立一个遵守摩西律法的犹太教社群。爱国志士尼希米倒转去耶路撒冷，重建城墙，也有一个内外通保护犹太人社群的独立甲安全，阁有以斯帖保护因免抵灭族。但以理也真侪巴比伦甲波斯三朝的宰相，见证上帝的超越甲权能，远大过帝国甲皇帝。咱伫读完以斯拉记，继续来读尼希米记。经学教师以斯拉，伊是祭司的后代，是出身名门望族。若是尼希米只有记载讲，伊是哈加利亚的囝，并无其他较详细家谱的资料，也是伊说倒一个支族的族名的记载，也无真清楚，有可能是犹太的支派。所以
圣经学者较倾向讲伊是一个普通的以色列人，并无属王亲贵族，也是祭司、利未人的家世。尼米原本伫波斯皇宫担任王的酒政工作，酒政是大臣替王试酒饮料，看有毒无毒，通啉也是毋通啉的工作。可能酒政也担任王的寝务安全护卫官，所以的确是深受皇帝信任的重要官职。是王的大臣内务官，因为伊忧心故土城墙塌方荒废，所以就恳求皇帝允准伊转去法老耶路撒冷城重建修理的工课。皇帝也允准。尼米记主要就是咧讲到即段的历史。今日咱大先来看。第一章到第二章，咱来看分段。第一段伫第一章的1节到10节，讲到尼希米为耶路撒冷祈祷。伫亚达瑟西做波斯皇帝的第20年，尼希米伫苏珊城。苏珊是波斯皇帝4个皇都中间的下都。尼希米对伊的兄弟甲几个对犹太来的人探听到故乡耶路撒冷的情形，知影耶路撒冷因为无城墙通保护人民受凌辱，拄着大灾难。因为安尼，尼希米心艰苦，紧正祈祷几若工，向上帝认罪，求上帝。互伊通得到王的恩典，因为伊担任王的酒政，所以有机会甲王讲着话。酒政也属伫王的大臣申伯内务官。第二段是第2章1节到10节，讲到尼希米得到允准，倒转去到耶路撒冷。经过3-4个月后，有一日，尼希米伫上班的时，互王发现伊无破病，毋过忧头甲面。起初，尼希米惊王怪罪，毋过王竟然关心伊有甚物款的心思。尼希米就坦白讲，伊对故土城荒废、城门受毁的代志，为着这忧心苦闷。王问伊有甚物款的要求，尼希米讲，若得到王的恩待，求王找伊转去通重建耶路撒冷城。王问伊差不多伫时要去偌久会转来？尼希米就甲王约束一个期日。尼希米也请求2份的诏书，一份是通行令，另外一份是处理重建必要的木材供给。王也派一支小型的军队，护送尼希米平安转去耶路撒冷。总是尼希米转去到耶路撒冷，也引起荷伦人散巴拉甲阿文人多比亚的受气甲抵制。第3段伫第2章11节到20节，尼希米劝勉重建耶路撒冷城墙。尼希米转来到耶路撒冷3日，伊利用暗时的时间，带几个人巡视耶路撒冷的城墙，看城墙毁坏的程度。即中间，伊并无对任何人来讲起伊转来要创啥。3日后，尼希米向耶路撒冷城的人公告伊要做的代志经过，爱因做伙来重建、修理耶路撒冷城墙，
大家也踊跃响应支持即个工程。总是三巴拉甲刀边仔结合阿拉伯人基线做伙来要攻击甲破坏因的工程。尼米记第1章到第2章对咱有甚物款的教示？第一项咧讲到着讲忌讳无事，俗语咧讲不在其位不谋其事，这有两方面的意思。第一，若无坐点一个职位，就无方便做相关的代志，也是莫插别人的公务事。第二，若想要做一寡甚物款的代志，就的确爱坐点迄个职位，也是找着相关的人。咱通看到讲真侪公职人员参选各级的民意代表，有诶是真正有心要为着人民服务，毋过呢，有诶人只是为着家己，也是党派，也是身后诶利益团体在做代志。一旦取得公职的民代身份，只不过是干那方便因结党营私。总是伫任何的职位，也看到大多数的人干那求安稳度日，明哲保身，顺利升迁，甲享有高福利退休若定，并未积极想要加做一寡利民利他的好代志。所以咱通对尼希米的信上，咱看到讲并毋是安尼，伊已经是一个亡国奴，毋过有机会晋升成做皇帝身躯边受信任器重的州政官。伊本可安心领高级官员的薪水，享受荣华富贵的生活到安稳退休。总是尼希米却袂输食饱伤闲，偏偏主动关心伊迄万里遥远远毋捌转去的耶路撒冷故乡城墙重建修理的工课。无代志找代志，搁自惹麻烦。原来伊是皇帝的酒政，长期有机会距离亲近皇帝，也通甲皇帝讲着一寡话，因为即层的关系，也互伊有机会来表明伊想要转去耶路撒冷重建圣城的心愿甲计划。亲爱的中亲兄姐，咱伫各行各业，也伫无共的职位甲位置，透过尼希米也咧提醒咱是亲像人咧讲食饱饱等放假，会当减出一份力就减出一份力的人咧，也是随时随地追求上帝的心意，接受呼召甲挑战，看见问题甲需要以及咱的责任，然后对主讲：主啊，我伫遮，请找我。而且尼希米也无闪避讲，犹大的灭亡甲复兴，也毋是我一个人的责任，而且耶路撒冷城要重建困难重重，也毋是靠我就通修理的好势。伊并无这个推脱的话。尼希米伊也毋是王亲贵族，也毋是祭司利未人等神职人员，伊只是一位普通人。毋过伊徛起来讲：我伫遮，我通做甚物？愿主使用我。第二，伫遮咧讲到着祈祷是信心的交托。尼希米甲以斯拉因拢是祈祷的人。伫以色列人亡国受掠以后，因开始看重敬正祈祷。以斯拉是安尼，尼希米也是安尼。咱若读以斯帖、但以理也是安尼。以斯拉伫敬正祈祷
了后，伊带领第二大批诶以色列人回归故乡耶路撒冷，总是因只有追求上主诶保护帮赞，并无追求也是恳求王派军队护送保护。若是尼米要回归故乡诶时，除了有皇帝诶诏书通行证，伊要接受皇帝派兵沿路保护。检采有人会问讲，安尼到底是以斯拉较有信心，毋免王派兵保护，还是尼米接受王派兵保护较有信心？可能有诶基督徒也会问讲，当伊破病时阵，透过祈祷全然信靠上帝，新约医治是较有信心呢，还是通追求医生诶治疗甲药物配合较对？这重点无完全在伫倒一种诶模式，实在伫是毋是有真心实意来追求上主诶帮赞。因为上主会亲自透过医生诶帮赞来医好也是改善破病诶人。主权实在伫上帝，咱诶祈祷只是信心诶交托，看上帝安怎做拢好。上主也确实通过政治诶力量甲王诶军队来协助尼希米，通搁较顺利倒转来到伫耶路撒冷执行圣城重建诶工作。若是以斯拉无靠王诶军队保护，因为因回乡诶人侪，所以也有自保诶能力。尼米回乡诶人少，所以也需要王诶军队护送，比较较安全。这两者并无冲突。这也可比是学生囡仔平常时若毋好好读册，伫考试诶时阵才求上帝赏赐智慧，会当考出好诶成绩，这是无知识也无智慧诶。若是学生囡仔平常就好好准备，认真用功伫读册，佮加上祈祷，也才会当取得较好诶成就共款。祈祷是用信心交托互上主，也是冒险诶行动。若无行动诶祈祷，也是枉然。第三，伫遮也咧讲到访视评估提案即个做代志诶方法。尼米一倒转去耶路撒冷，伊并无急要调集耶路撒冷人来开会报告伊要推动耶路撒冷诶重建修理诶工作。反倒转，伊先利用3日暗时诶时间，先出去勘察耶路撒冷城墙受损毁坏诶实况，又做完整诶调查，也评估通安怎进行修补城墙诶计划。了后，伊才调集耶路撒冷人，甲因报告上帝怎样帮助伊取得皇帝诶同意甲赞助，支持伊转来主导耶路撒冷城诶重建。因也有做成决议讲，咱起来重建。毋若有决议，因也果然坚强起来，伫外敌干扰破坏下面，甲即个工程落尾也做甲好势。这伫咱阁继续看诶圣经节中间会当看到。咱有一句古早话讲，紧事看办，意思就是紧急诶代志也着完了时，才袂食紧弄破碗。亲像尼米医生访视巡查耶路撒冷诶城墙实际毁坏诶墙段，也评估安怎做，也
安怎修理，然后才提出即个意见，邀请大家做伙来参与重建城墙的工作。城墙是一座安全的保护甲门面，这也可比咱出门的确爱甲衫裤穿好势。伫古代无城墙的城，就可比是无衫裤通穿的人，是见笑的代志。圣经真趣味，有时阵伫学习信仰以外，也教咱其他亲像安怎做人，安怎做代志，也互咱伫敬畏上帝，也学会晓诚做一个有智慧的人。愿咱伫咱所踮的位置，通学习怜悯、荣光上主、利益众人，也认真祈祷，会晓用信心交托上主。主要引带咱行伫义的路，也互咱要做的代志会晓成做全盘的检讨评估，也明白安怎做才是上好的处理办法，互代志会当搁较顺利进行到伫完成。咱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的听，阮看见尼米伊伫听到故乡的情形了后，伊的心忧伤着急，伊也伫祈祷中间得到上主你的帮赞，来得到好的机会，通互王允准伊转去耶路撒冷来重建耶路撒冷城。我嘛看见尼米伊伫转去了后，伊也安怎来推行伫即项的大的工程。虽然也拄着阻挡，总是伊也信靠上帝，落尾完成即个事。求主你也帮助阮，互阮也会当一心一意来追求上主你踮伫阮心上的旨意，互阮伫所做的代志，虽然是困难重重，也是拄着人甲环境的阻挡，也无冷心倒退，反倒转会当信靠主，甲遮个事做到完成，来荣光主你的名。阮伫你面前献上祈祷，靠耶稣的名，阿免。上帝行做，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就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